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聊一聊育苗会经常遇到的问题以及解决的办法。播种之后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浇水，水呢是三大要素里面最可控的。如果太干，小苗会枯死；如果浇水太多，再加上光线不足、通风不好，就容易产生白色的毛毛。你看，像我这里长了一些小毛毛，把它上面这层土挖出来，然后等到土干了再浇水就可以，尽量减少它的浇水次数。如果你仔细看种子的包装呢，会发现上面写着我们所需要的各种信息。当然了，除了那种特别巨便宜的种子，它一般包装都非常简单。以这两个辣椒为例，土地的温度至少是在20度以上，那也就是说室内的温度最好是能达到25度以上。那有的人可能会问我，那20度能不能行呢？其实也行，只不过呢，温度稍微低一点的时候，它的出芽率肯定是没有25度以上的时候要高。种子破土出芽之前呢，只需要水和温度。室内温度如果不够怎么办？第一，最简单的办法就是把它们放在暖气上。第二，去买一块加热垫，它是恒温的，只有一个插头，不可以调节温度，防水，而且也省电。这是一个很完美的对比。右边是我安装好 LED 补光灯之后才发的芽，左边这些你们看，严重缺光，已经开始徒长，轻轻一浇水苗就倒了。这些呢是生菜苗，生菜种子一包2000粒，也不心疼，主要就是为了给大家看一下对比，所以这些徒长的小苗我就都不要了。这两盆是2月5号椰康视频那期播种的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看一下。右边的青红椒我播了6粒，然后现在长出来了5粒，没有徒长，小叶片呢非常的可爱。左边呢是在我收到 LED 灯之前它就已经出芽了，所以稍微有一点徒长，但是这个没有刚才生菜苗那么严重，而且一包种子就15粒，我真的是不舍得扔它。这是我在亚马逊上买的补光灯，里面一共是6个，可以互相连接。这个是我室内育苗的架子，2月份育苗不多，暂时用一层就够了。上面连了3个 LED 灯，为了吸光，我在外面又补了一层厨房用的锡纸。遥控器上有3个时间档，12个小时、6个小时和3个小时。我现在把灯都关上，给你们看一下这个灯的强度。你一开的时候，它现在是最强，100%。再摁一下是70%，再摁一下50%，然后最后是25%。那我现在用的呢是50%。加热垫的效果非常明显，可以达到29.6度。只要掌握了这三大要素，不怕你种不出好苗来。你学废了吗？好啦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